如果有一天你手握受法律保护的真结婚证，守着21年的婚姻，可你的丈夫却用一张伪造的假结婚证和别的女人在医院培育出了一枚冷冻胚胎，你想阻止，想销毁这枚婚外胚胎，守住自己的婚姻底线，但医院、监管部门、法律流程全都告诉你，你没有这个权利。更讽刺的是，造假的两人仅因伪造证件被短暂行政拘留，可这枚靠假证诞生的胚胎至今安稳躺在医院液氮罐里，可以保存20年以上。真婚姻无权维权，假证件造就生命漏洞。这就是2026年全网热议的冷冻胚胎案。它从来不是简单的出轨狗血，而是一场前沿生殖科技撞上滞后法律条文的荒诞困局。大家好，我是小薇，今天就请跟随我一起完整拆解这起颠覆常识的案件。朱女士和丈夫唐某结婚21年，养育一个女儿。早年的朱女士是证券公司的中层主管，事业稳定，前途明朗。可为了成全家庭，支撑丈夫的生意，她主动辞职，回归家庭，操持家事。她以为顾家付出，默默包容就能换来家庭安稳，可命运并未善待她。2019年，朱女士确诊肺癌，接下来的数年，手术、化疗、复查成了常态。她在病床上苦苦挣扎，与死神博弈，耗尽心力保全自己和完整的家。她从未察觉自己一次次踏进医院救命的同时，丈夫也频繁往返医院，只不过她是去培育另一个未知的生命。2025年10月，一条来自上海复旦大学附属中山医院的短信彻底撕碎了她的平静生活。短信通知，请唐某与随行女子携带身份证、结婚证到院办理辅助生殖相关手续。朱女士起初以为是资讯发错，可打开配套电子发票、就诊记录、丈夫的精液检查、生殖科就诊轨迹清清楚楚。面对铁证，唐某终于坦白，他和另一名女子已经通过辅助生殖技术成功培育出一枚冷冻胚胎。更讽刺的是，就在几个月前，考虑到女儿即将高考成年，朱女士还主动做备孕检查，满心期待和丈夫再添一个孩子。她把合格的检查报告递给丈夫，对方全程沉默，不予回应。那时的她以为是丈夫不想要二胎，后来她才懂，他不是不想生，只是他想要的孩子早就不属于这段婚姻。得知真相的朱女士没有沉溺于崩溃哭闹，她第一时间只想阻止悲剧延续。在她眼里，这枚胚胎不是冰冷的细胞组织，是丈夫在婚姻存续期间与他人缔结另一层亲缘关系。一旦未来移植降生，将彻底摧毁她的家庭，碾碎女儿的人生。她立刻带着国家认证、真实有效的结婚证前往医院，要求核实资讯，销毁违规培育的胚胎。可医院的回复浇灭了她所有希望。院方给出2个核心理由：第一，当初建档时证件形式齐全，医院仅做形式审核，无法辨识伪造证件；第二，冷冻胚胎处置权仅归精子、卵子提供者所有。朱女士未提供任何遗传物质，哪怕手握合法婚姻证明，也无权单方面要求销毁、终止保存。她无数次质疑，向各部门维权，得到的答复永远一致：流程合规，无法介入，建议司法解决。更让她绝望的是，专业解答：倘若未来2人离婚，唐某与第三者合法登记结婚，这枚靠假证培育的胚胎依然有合法移植降生的可能。朱女士事后回忆，那是她人生最无力的时刻，自己守着合法婚姻，却被困在规则漏洞里；别人靠违规造假，却钻出了一条合法生路。事件曝光后，公安机关迅速介入调查，彻底查清隐藏细节。原来，涉案女子自身存在生育障碍，无法自然受孕。2人为了绕开辅助生殖的夫妻资质审核，刻意伪造结婚证，不仅用医院建档，还曾在多个场合对外出示，营造夫妻假象。2026年5月，公安正式定论，
唐某与第三者使用伪造国家机关证件，违法事实清晰，对二人分别处以行政拘留5日的行政处罚。结果一出，全网哗然。一张假证骗过3甲医院审核，完成全套辅助生殖流程，成功培育冷冻胚胎，突破婚姻底线与制度规范，最终只换来5日拘留。朱女士一针见血点破核心。这起事件的荒诞在于每一个环节都有流程，每一个岗位都有借口，最终所有后果都由无辜的原配承担。2026年7月30日，朱女士正式起诉丈夫、第三者涉事医院，提起人格权纠纷，要求判令停止侵害，依法处置胚胎，追究相关责任。她以为法庭是最后的说理之地，可开庭前1分钟，一条法院短信直接将她击溃。丈夫唐某抢先起诉离婚，开庭时间定于10几天后的8月11日。更耐人寻味的是，这起离婚起诉状极其干净，没有财产分割争议，没有债务纠纷，没有子女抚养诉求，仅只有一句：夫妻感情破裂，请求解除婚姻关系。所有人都看懂了这步棋，唐某意在快速切断婚姻关系，一旦离婚生效，朱女士将彻底失去干预胚胎处置的任何资格，这枚婚外胚胎将再无阻碍。对此，朱女士当庭明确表态，胚胎违规问题解决之前，坚决不同意离婚。她的坚持从来不是留恋变质的婚姻，而是不愿让规则漏洞纵容违规者全身而退。看似僵持的对抗，背后是丈夫最冷漠的选择。在婚姻和婚外胚胎之间，他早已默默选择了后者。他不在乎20年夫妻情分，不在乎身患重病的妻子，只想尽快摆脱婚姻束缚，为那枚尚未出世的胚胎扫清所有落地的障碍。这份无声的取舍，比直白的争吵和背叛更让人寒彻骨髓。舆论持续发酵后，唐某首度接受媒体采访，试图舆论洗白。他声称，事件曝光后，自己曾主动申请终止胚胎，误以为终止等同销毁，还强调自己持续承担家庭生活费，愿意分割财产，否认抛妻弃家。10分钟的采访，他谈生活，谈财产，谈自己的无奈，却唯独回避2个核心问题：为何伪造国家证件？为何婚内与他人私自开展辅助生殖？面对记者追问，他仅以暂不回应带过。这番空洞的辩解彻底激怒了朱女士，愿意配合去销毁胚胎的。这个事件25年10月份爆发以后呢，第一时间我本人还去了医院，要求拿回材料和终止胚胎。那医院答复呢，就是即刻就终止掉了。当时我以为终止就是停了嘛，就应该也是销毁掉了。那后来就没有去管，所以呢，导致了这个误会。之前朱女士去医院投诉销毁胚胎的事情，我还是通过网上平台才知道这个事情，而且她7月30号在上海的应诉材料里面呢，也没有提要销毁胚胎，所以我们不知道她有这个诉请，然后我们也不知道是否胚胎已经销毁了。但现在我澄清一下，就是我们一直以来都是愿意配合销毁的胚胎。网上说离婚5个0没有赔偿方案，这个纯粹是个误会。当时事情发生以后呢，他自己提了一个分割财产的方案现金多少，房产多少，他主张的。细节呢，现在因为透露隐私，但是这个他主张的我都答应的。但是呢，后来过了几天，他就跟女儿直接搬走了，搬走那天起就把我拉黑，拒绝沟通。所以当时的方案呢就没有执行。现在的方案是不低于2025年11月份朱女士提出的分割方案。这个具体的数目怎么分割，那肯定是在离婚的案件中会具体谈判。那我相信法院也会给一个公正的判决，不会让朱女士吃亏。我本人也不会让朱女士吃亏，也不会让孩子吃亏。这个事情发生以后，截止到目前，我本人是持续的给朱女士以及女儿每个月在支付不菲的生活费的，截止到目前一直是都有的。每个月还在我自己的公司帮朱女士交社保，我给朱女士有绑定的那个信用卡，之前是一直有每个月刷好多的，这个都有记录。去年11月份，当时就承诺给女儿买一份大额的保险，这个已经落实了，受益人是我女儿，所以我并没有抛弃他们，我每个月截止到目前都是在付费的。我澄清一下，我本人呢不是香港高才的身份，纯属误会。
朱女士的她说的4次手术呢，其中3次呢是在上海做的，是我找了上海最好的医院，找了上海最好的医生去做的，手术都很成功，术后包括陪护啊，我都亲力亲为的，我问心无愧，而且这个是有第3人可以佐证的啊，因为我们是在无锡，那跑到上海就诊，肯定是要找当地的人脉、当地的医疗资源。到朱女士的那个她说的肺癌，其实19年就已经痊愈了，因为那个是早期的肺癌，化疗，女士每年都有体检，基本上也没什么问题。我呼吁因为最近网络热点很大，我本人呢也是这几天持续不断的在经历网暴。头几天我没想回应，是因为一头懵。每天接到几百个骚扰电话，几百条这种辱骂的短信，加微信也是辱骂，莫名其妙。那么我觉得不得不来澄清一下，要呼吁各平台停止网暴，因为朱女士都在追究每一条的细节的对与错，那网暴难道是对的吗？那停止错误的做法，也停止在发布事实不符或者是案件相关的内容和隐私。从2025年11月份被拉黑被分居以来呢，我至今没有办法与朱女士取得直接或者间接的沟通渠道。婚姻的话也不是一个人出现问题，不是一个人的责任，但是呢，归根结底，后面要离还是怎么说，都要经过接触、沟通和谈判来解决。我希望是用这种方式，而不是说一次又一次的诉讼解决不了问题，就会带来不停的内耗，消耗了时间、精力、金钱。谢谢大家。他事后回应，听完采访后气得胃部痉挛，口口声声说主动终止，配合处理，可聊天记录、书面申请、证据凭证一样都拿不出来。21年的婚姻，他见过无数谎言，而这一次的洗白，彻底耗尽了他最后一丝的信任。很多人以为朱女士执着维权是源于不甘心，是放不下20年的付出，咽不下被背叛的委屈。但很少有人知道，真正拉着她走出崩溃，支撑她咬牙维权的是刚刚成年的女儿。事情败露时，女儿刚结束高考，迎来人生最轻松、最该肆意快乐的暑假。可一场藏在暗处的婚姻背叛，一枚突如其来的婚外胚胎，硬生生打碎了她的青春安稳，让她被迫卷入成年人的不堪与纠葛。朱女士曾无数次深夜崩溃，看着自己多年抗癌留下的满身病痛，看着支离破碎的家庭，一度想过妥协退让，息事宁人。她心疼女儿，不想让孩子承受舆论压力，不想让家庭丑闻毁掉孩子的新生活。她小心翼翼询问女儿，若父母离婚，愿意跟随谁生活？女儿最初选择了父亲，不是偏爱，不是冷漠，而是超乎年龄的懂事和心疼。他清楚家里的经济命脉掌握在父亲手中，看着常年患病、身体孱弱的母亲，他怕母亲没钱、没人依靠，怕母亲往后的日子颠沛流离。小小年纪的他，硬生生扛起了体谅和隐忍，委屈自己，成全母亲的安稳。可随着真相一点点揭开，看着父亲的冷漠逃避、步步算计，看着母亲的隐忍挣扎、遍体鳞伤，女儿彻底看清了整件事的是非对错。他没有哭闹，没有抱怨，只是平静地对母亲说出了一句让无数网友破防，也彻底叫醒朱女士的话：妈妈，你还要装睡到什么时候？短短10个字，温柔又锋利，瞬间刺破了朱女士多年的自我欺骗和隐忍将就。这一刻，她才彻底明白，自己以为的包容、顾全大局，在孩子眼里不过是自欺欺人的妥协，是无底线的退让。女儿早已看透了这段婚姻的变质，看懂了父亲的背叛与冷漠，唯独母亲还困在过往的付出里不肯清醒。那一刻，朱女士彻底放下了所有妥协，她的维权不再是纠结于一段破碎的婚姻，一枚冷冻的胚胎。她想给女儿做一个榜样，想告诉孩子，人生在世，受委屈可以难过，可以崩溃，但永远不要因为害怕孤独、害怕失去、害怕麻烦，就一味的妥协退让，放弃捍卫自己的底线和权益。比起女儿最终选择跟随谁生活，最让人欣慰的是，在利益和亲情面前，这个刚成年的孩子最终坚定地选择了是非与正义。很多人不解，明明是假证违规培育的胚胎，为何无法直接销毁？
核心症结是国内法律的空白盲区。目前我国暂无针对冷冻胚胎的专项立法，司法实践中，它既不属于法律意义上的自然人，也不等同于普通财物，是具备生命发育潜能的特殊客体。特殊的属性造就了这场无解的荒诞困局。医院无权擅自销毁，需尊重胚胎提供者的知情权益，私自处置将面临法律追责。监管部门无明确法条支撑，无法强制处置违规胚胎。而身为合法妻子的朱女士，因为提供遗传物质，完全没有干预和处置的资格，最终形成最讽刺的结局：造假的行为被依法处罚，可违规催生的胚胎却被法律完整保留，无人可动，无结可破。截至目前，本案民事诉讼仍在推进，最终结果依旧需要等待法院宣判。我说我是真的唐太太，我姓朱，就我拿着我的结婚证，就反复的跟人家讲，因为这一切的一切都基于一个事实，就是他们这个结婚证是假的，而我作为一个原配，我拿着我的结婚证，我是没有人可以让我看到他们的这张东西。后来我就提出了，我说不能留着的，我说我要销毁。他说没有任何法律规定有这一条。其实我很理解很多网友啊，是认为一面倒的就支持一方的这个权利。说实话，从我主观上我也很支持，但是法律上并不是一个权利去消灭另外一个权利，这两个权利其实它是独立存在着的，并不因为朱女士她的婚姻的权益，包括她的人格尊严权受到了对方的侵害，就一定获得了这个胚胎的处置权，她其实是各担其责的。今天这起案件最让人唏嘘的不是婚内背叛的狗血戏码，是一个女人倾尽20年的青春，放弃事业，带病顾家，守住了最合规最本分的婚姻，手握法律认可的真结婚证，却护不住自己的家庭，讨不回一丝公道。而一对靠着伪造证件突破规则底线的人，短暂处罚过后，依旧留下了一枚可以落地，可以改写所有人命运的胚胎。我们总说守法者心安，违规者受罚，可在这起案件里，守法的人受尽委屈，步步维艰，违规的人规避代价，留有退路。朱女士执着维权的底色，从来不是不甘和执念，而是无数普通女性的无奈。她们勤恳顾家，安分守己，以为守住婚姻和本分就能换来安稳人生，可到头来却发现规则的漏洞轻易就能碾碎20年的付出与真心。科技在进步，可人心的底线，法律的兜底却常常滞后于时代的脚步。我们期待这场案件的宣判，不只是给朱女士一个答案，更是给所有坚守底线、认真生活的普通人一份应有的公平与底气。屏幕前的您又是如何看待这起真假结婚证的胚胎困局呢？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观点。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小薇说案，我是小薇，我们下期再见。今天上午11点左右，我本人去了医院，主动申请去医院，在3方律师的见证下已经销毁了。首先这个男方的举动我完全不知情，然后其次他所谓的3方律师见证指的是应该是3方被告吧，跟我这个原告好像没什么关系。在我看来，医院没有明确给到回复的情况之下，他这种单方面的声明没有任何说服力。感谢大家观看今天的案件解析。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别忘了点赞、订阅小薇说案，打开小铃铛，第一时间获取最新更新。有什么想法或想听的案件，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和小薇一起讨论。我们下期再见。